大家好，我是威听。首先，王子维奋战三局逆转胜长山钢泰晋级八强。首局开局，双方比分互相拉锯是十平时，长山钢泰也是1-10进入半场。半场后，双方比分互相拉锯至20平后，长山钢泰以22-20拿下首局。第二局开局，王子维占据主动，打了一波11-5进入半场。半场后，王子维持续保持优势，再打了一波10-6，也是1-11扳回一局。第三局开局，双方比分互相拉锯至10平时，长山钢泰也是1-10进入半场。半场后，王子维在16-19落后的情况下，直接打了一波5-0，以21-19拿下比赛。